耽误和浪费运动资源，浪费大家时间太多了，确实非常不好意思。对这个这件事，就是因为家事耽误大家这么多时间。最近心情怎么样？挺好的。对大 S 还有一些怨吗？他毕竟是我这个孩子的母亲，我们为了孩子，对吧？目前没有联系。S 妈上次说。大 S 觉得替大 S 觉得很委屈，与死无关的跟家事我就方便评论。还有问题吗？嗯，谢谢大家。那个，至于孩子呢，我也觉得他们都是留着我们两个。